糖尿病肾病怎么治疗？如文医生特邀专家王俊宏，西安交通大学第二附属医院内分泌科副主任医师。糖尿病肾病治疗，当然了，一个就是让他血糖平稳。随着糖尿病肾病治疗肾脏功能不好的话，用药像这个有些药根据你这个肾小球滤过率有用药的增减，大家要注意。还有一个就是用胰岛素的时候，这个肾脏也有内分泌功能，它也产生这个胰岛素酶，存在这个胰岛素在体内，它一个正常的一个你在体内有一个破坏，这时候的话，如果进展到这个五期的话，那存在着胰岛素在体内的蓄积过多，容易引起低血糖。所以，到糖尿病肾病到最后期限的话，血糖控制起来比较简单，无非就是注意一些药物，这个降糖药的这个在肾小球滤过率的情况下做一些增减，往往是减，不存在增，这是一个方面。这个就是你现在出现这个要扭转它这个，还没有非常好的办法。咱现在临床常用的一个就是 ACEI 主要是一型糖尿病肾病 ARB 那这两个属于一大类药，二型糖尿病是要用 ARB， 这个像这个咱一些中药也有一定作用，尤其对像出现这个病理上出现的系统性硬化第三个病理情况的话，像百灵胶囊呀黄喉胶囊还是能延缓糖尿病肾病的进展。还有一个就是用一些改善这个血流的一些药，像这个天列第二，我们在临床也试用一个罂粟碱，也试着可能对这有效果，因为它对这包括这个下肢动脉缺血、心绞痛啊这些都有一定好处。我猜想着这方面也可能有好处，也试用一些看。原来改善这个就透析的时候改善这个防止这个出血凝血，就是作用这个出血系统这些，因为出血凝血这个异常也是糖尿病产生并发的因素之一。